就是河啊咧，兄弟啊会河咩？真是生较少，无较早啦，兄弟啊骨来个，现在当时嘛咧冤家相拍，有当时啊东西啊，东西啊听有无？处理，有当时啊逐日咧硬靠山咧，啊对无吼？啊为着哪？为着一顿饭，为着一项小物件，啊计较啊袂了，所以因此。咱今日得到修行，咱是伫各不同的家庭来做伙伫这个道场，所以咱拢叫道亲。所以道亲就是爱大家用智慧来和谐人甲人的关系，对无？所以因此希望讲咱各位呢，爱真正用这个经典啊来做咱的智慧。经典的原文是引领咱进入老子的精神世界，天地大道，从中体悟智慧，修养心灵的感受。所以，道德经经典的原文，所有的迄个原文，拢是要引领咱，引领吼，引领来噻，引领来噻，引领咱吼进入老子的精神世界。天地大道，从中体悟智慧，修养心灵的感受。所以吼，咱若会当咱的精神甲肉体会当合一，所以咱若不离开道的根本，迄叫做天人。无离开道的根本，咱拢无离开道嘛吼。啊，那离开道就毋是，就毋是天人安尼，吼。所以天人合一，咱今日就是要做啊，天人合一，天交人合一。所以天有遮大的宽容，有遮大的慈悲，有遮大的空间，互你去活动。啊，所以咱唔能要天无合，要天无安怎？咱的心灵一点点啊，有当时啊讲较歹听的，人古早人讲鸡啊长鸟啊多。鸡仔长鸟多，咱大家要听未？鸡仔长有足矮足细条，鸟仔多一点点啊尔，食无三粒就饱啦。哦，安尼唔哦，啊，所以咱就安尼，有好大道大量，咱老师书咧互咱看，还有大道大量啊吼。所以咱唔通离开道的根本，根就是咱的道，本就是咱的。自性，所以唔能离开道，唔能离开咱的自性，安尼叫做天人，其实嘛无为难啦，天甲人合一，咱拢在讲天人合一嘛吼，啊天人要合一，咱有叫天，有叫天要只好咱做诶代志做无，无咧，不离开道的精神微妙，叫做心人。无离开道的精神，甲伊的迄个微精妙，迄叫做心人；不背弃道之真理的人，叫智人。以自然为主，以道体为门，会当超脱共通生死变化的，叫圣人。所以吼，咱今日学的是圣道呢。所以咱若无经过圣道的教育，咱要安怎做圣人？所以过去古早讲一句话，古人云啦吼，古早人讲的，讲日不读不生气，对无？人不学不知道啦，我唔是讲不知义啦，咱三字经是讲人不学不知义，啊，佛法是讲人不学不知道。不知道啦哈，人无学，唔知道是啥，哦，所以因此呢，虽然是安尼来讲，人不学不知道，过之则迹，古早的人做迄个拉条，是要照黑暗，哦，啊，咱今日读册，是要贴人心，咱的人心带清澈、带清澈、带光明。所以，若要经由圣道的洗礼甲学习，
马上成为一个圣贤贤骨。所以因此呢，咱今日大家得道修道，啊，拢已经足济冬啦，啊嘛，时间讲系足久啦，哦，像佛法嘛，六十多年啦，啊，实在讲系伫世间加食了饭，加食了米个尔啦，哦，啊，足含万啦，就要讲要安怎来做较好，哦，啊，当然，啊，有人时啊体会到即卖知影吼，啊，有人时啊心有余力不足。所以嘛是希望咱大家真正修办道爱落实，不要只有耍嘴皮，用嘴讲。哦，我偌清心嘞，我偌安怎嘞，我偌安怎嘞？真正修，真正咧办，真修实办的人，唔免讲，人会有看，甚至人无看，神佛拢有看，敢是？对不对？嗯，是嘛？所以咱大家。哦，今日咱若要经营圣道的学习，咱要安怎成为圣人？无法度。所以因此，共同生死变化就是圣人，用仁来施行仁惠，用仁爱仁慈来施行仁这个仁惠。哦，咱唔爱用迄个严厉，啊用迄个残暴的，残暴就是讲用迄、那個。作严格，嘿吼，人讲严官府出高差，啊严爸母出下你不得，有无？古早讲安尼无？有无？嗯。啊，严官府出高差啦，啊，啊，所以今日咱咧修行，我们问我们自己：我今天讲的话是不是修行人？我今天做的事是不是修行人做的？那大家应该要好好体会。所以因此用人来施行恩惠，人就是仁德，人就是仁爱，人就是爱人。哦，安尼吼，啊，咱若无爱遐人，咱要怎生活？所以用人来施这个恩惠，互众生，互兄弟姊妹。主菩萨就是用人来施行，所以佛法哦。过去上啊，捌咧讲啦，迄阵啊，互啊初初丢到啦，咱即摆大家即个口头上无啦，应该爱过来重讲。较早吼，咱一句感谢主宾，感谢主宾，拢挂伫嘴里着。咱各位前年较早，伫民国时五六十年，五六十年得到的这拢有咧讲出句无？有没有？感谢主宾。对佛法嘛，真言对佛法嘛，感谢主宾；佛法对真言嘛，感谢主宾，对不？啊，这两字慈悲不要挂在嘴，不只是挂在嘴里，还要挂在心里。主效法咱老祖师，大慈无量；比着效法观世音菩萨，大悲无量。主宾。啊，因为咱老祖师了，这天兵要来办理三座大概普渡。啊，因为呢，伊讲我一个人无法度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呢，把这个天兵要交予老母娘，讲我无办法，即摆现在，吼、哦，这个局势，吼、哦，啊，就现在社会世间拢大乱，人心疲变，拢干那想要享受要做歹代志，我一个人无法度人扛，无法度人办。所以圆通过佛就是咱观世音菩萨，伊呾对咱老祖师、老祖师求咱老母娘，伊要落来担帮助的。所以你来看，咱的佛堂的一楼，观老祖师里头边啊，就是观世音菩萨，慈悲无离开哈。所以希望咱各位今仔日得到了后，咱到即摆的修行。不管好的嘛，感谢主宾；不管歹的嘛，感谢主宾。安尼敢对？是。安尼敢对？是。啊，佮讲较大声点啊，对无？对。对吼，好的嘛，感谢主宾；歹的嘛，感谢主宾。好的感谢主宾是感恩，歹的感谢主宾是呾感谢伊，甲咱救赎，甲咱改变，对唔对？所以因此。慈悲两字，所以用人来施行恩惠，用义来建立道理，用义来建立这个道理，
因为若无义，就无规矩，无条理，无条理就哪，无大无细，无前无后。有当时啊，修学道，其实讲起来，我甲你就讲，人道自有天。要修学道，若修教，也无条，也无理。咱较早拢讲一个故事啦，吼，讲两个兄弟啊啦，啊为着财产去咧烧过啦，啊迄个啊，做一阵诶大兄就摕半条黄金去乌西迄个官老爷啦，啊官老爷天光就办啦，半条诶有理，无条诶无理，哦安尼啦吼，即摆即个小弟听了讲吼，阮兄摕半条去吼老爷。即摆我著摕一条啦，诶，黄金去互老爷。即摆老爷计日心就讲啦，一条诶有理，半条诶无理，哈哈，安尼啦吼。哦，啊，当然迄是有影无影，毋知啦，讲笑话啦吼。啊，但是条理，条条有理，条理，所以咱今日不归礼节，即个人道也好，天道也好。这个道理咱来捌，条理咱来知，所以不归礼节哦，咱来报。所以用义来条理，用礼来规范行为，用礼来规范行为，有前有后，尊贤体和啊，用德来调和性情，用温和慈爱仁爱的态度来感化世人，这是佛学今日哦，这个。咱这个做道理经，简单讲，伊内底内容涵盖足深啦吼。啊，好啊，因为吼在所学浅，对道理经实在是二八啦，啊，往个平平乌个是二八是怎吼？啊，实在看袂哪会了解吼。啊，所以伫遮吼，好啊，就甲你讲遮，啊，叫咱大家共同学习吼。啊，希望咱大家今日这个道理经会当大家学甲足欢喜。啊！好啊，祝咱大家啊，法喜充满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感谢各位，大众请起来。感谢全人慈悲，全大义之功，坤大之功。我们再以热烈掌声感谢全人慈悲。接下来8:40到10:10，《道德经》第6章由陈美香讲师为我们慈悲。